欢迎收看小强说足球记智力主题珍藏卡号。本期我们将为大家推出的是巴西主题珍藏卡。巴西人对于国际米兰球迷而言从不陌生，在俱乐部漫长的百余年队史中，我们有幸与数十位巴西籍球员结缘，其中不乏有塞萨尔、亚伊尔、达科斯塔、麦孔、罗纳尔多这样的巨星。他们在为球队效力期间兢兢业业，各司其职，帮助国际米兰摘得了一座又一座冠军奖杯。根据历史线来看，首先要提的就是我们大国际时代的传奇亚伊尔·达科斯塔。作为1962至1972年间国际米兰的重要一员，这位昔日的蓝黑七号共帮助蓝黑军团夺得四座联赛冠军、两座欧洲冠军杯冠军以及两座洲际杯冠军。期间亚伊尔共出场260次，打入69球。而在1965年国际米兰对阵本菲卡的欧洲冠军杯决赛上，球队正是依靠右边锋亚伊尔达科斯塔攻入的全场唯一进球，最终夺得队史第二座欧冠奖杯。第二位要提的便是朱利奥·塞萨尔，出生于1979年的圣塞，在2005至2012年间为国际米兰效力了七个赛季，300次出场，五座联赛冠军，一座欧冠冠军，一座世俱杯冠军，三座意大利杯冠军以及四座意大利超级杯冠军，都是他蓝黑生涯中的宝贵财富。在场上，他是球迷眼中高阶抵挡、力保球门不失的神奇12号。在场下，他又是亲切热情、活泼开朗的球队大哥。另外，值得一提的是，在今年塞萨尔也成为继沃尔特滕加、弗朗西斯科托尔多后第三位入选国际米兰名人堂的门将。而第三位要提的就是我们的最佳右后卫道格拉斯麦孔。2006年夏天，麦孔从摩纳哥登陆国际米兰，自此便展开了与蓝黑军团的一段缘分。在效力球队的前三个赛季，麦孔每个赛季都能保持着稳定的输出，球队也连续三年蝉联联赛冠军。2009至10赛季，麦孔效力国际米兰的第四个赛季，他和蓝黑军团也一同登上顶峰，实现三冠王的伟业。在那个经典赛季，麦孔在联赛中出场33次，贡献了6粒进球和11次助攻，均创职业生涯新高。他也凭借个人优异的表现当选欧足联年度最佳后卫，同时还赢得了桑巴金球奖。在效力蓝黑军团的6年间，麦孔随队赢得了四座联赛冠军、两座意大利杯冠军、三座意大利超级杯冠军、一座欧冠冠军以及一座世俱杯冠军，并在出场的249场比赛中打进20球。可以说，他和国际米兰相互见证了各自生涯最为辉煌的时刻。最后必须要提的重量级巴西球员就是罗纳尔多·路易斯·纳扎里奥·达利马，我们的外星人。他是众多内拉的足球初恋，对于蓝黑军团的意义非凡。相信关于他的故事、他的数据、他的一切，所有国际米兰球迷都能如数家珍。作为一名非典型的十号球员，他却用一己之力定义了一个时代。在为效力蓝黑军团五个赛季里，他共出场99次，打入59球，其中也包括1998年欧洲联盟杯决赛的经典进球。这个世界上可能有许多叫罗纳尔多的人，但在一代人心中，世上只有一个罗纳尔多。国际米兰与巴西球员的故事仍将继续，正如我们一直的口号一样，我们是意大利的兄弟，更是世界的兄弟。这篇足球新闻播报完了，我是小强哥，欢迎点击订阅，咱们下期再见。